新闻开始带你来看到香港占领中环真普选的行动今天进入了第四天，尤其遇上中共十一见证日，港人抗争的情绪更高。不过北京当局和港府梁振英迟迟没有做出正面回应，学联在今天下午表示礼拜五抗争行动将会升级。好，那么今天下午呢，这个学联代表也出面召开记者会，他们表示今天明天他们还是呼吁要参与这个战中的民众还是坚守岗位。不过如果到了明天晚上梁振英政府没有任何回应，或者他没有下台的话，十月三号他们要进行行动的升级。今日或者听日之前呢，梁振英是必须要就住八月三十一号人大这个报告同埋九月二十八号防暴警察向手无寸铁市民放了87粒催泪弹呢件呢两件事情咧，系问责落台。我哋希望喺今晚或者听晚之前咧，系可以落台，否则咧，我哋系将会宣布咧系行动升级。行动升级方向咧，包括就系占领唔同占领或者系围堵咧。不同重要的政府部门，中央政府部门指的是不是特区政府总部？学联没有指明，只表示占领或围堵行动绝对不会影响紧急民生相关机构，像是医院或消防署。我哋相信咧，其实今次参与公民抗命的市民咧，其实都系相当之能够恪守呢个非暴力原则，亦都咧相当之有纪律同埋组织性。佢哋好清楚我哋今次行动嘅底线喺边度，佢哋好清楚今次我哋嘅主要敌人系喺中共，系喺梁振英，系喺呢一个特区政府，而唔系自己一啲人民。下午三点，政府总部所在地金钟的集会现场发起战中撑伞行动，下课道上伞花朵朵，万人支持和平真普选，相当壮观。学联希望金钟、铜锣湾和旺角这三个据点周五之前占领群众，一定要坚持到底。新唐人亚太电视卢天长、佘志成、张明竹香港采访报道。